超棒的优惠资讯来咯！星星妈妈在故事超人 APP 里助战说故事咯。咦，故事超人 APP 是什么呀？哈，你竟然不知道？这是一个专属为孩子打造的故事 APP， 有优质的原创故事内容，操作界面简单，不会听到不 OK 的广告宣传。哇，好棒哦，我喜欢！到7月26前，故事超人有首购终身优惠。除了在2024年底前都可以抢先听到星星妈妈每周上架更新的故事外，若成为专属会员，还可以听到星星妈妈独家 VIP 原创故事哦！太棒了，我们赶快下载故事超人 APP。小星星，睡觉喽！我是星星妈妈，我们今天要来听好听的睡前音乐故事喽。放下手上的3C， 躺进温暖的被窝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来听音乐，充满想象力的故事，放松身体，恢复好心情，储存明天的体力吧。亲爱的小星星们，欢迎回到晚安睡眠音乐故事时间。我们又在空中相见喽。在上一集，和平之墙建立后，积木国与毛绒国的矛盾得到了完美的解决，两国的关系变得更加的亲密。然而，小千的冒险并未结束哦。这个夜晚，他又进入了那片奇幻的玩具王国。今天会是个什么样的精彩故事呢？这次啊，小千不是从积木塔的顶端开始冒险哦，而是在一片茂密、迷雾笼罩的森林中醒来。啊，这里是哪里呀？小千揉了揉眼睛，她环顾四周。他发现自己正站在毛绒
森林的深处，四周的树木比以往更加的高大，树枝、叶片交织着，像一个个巨大的屏障，挡住了前方的道路。他每走一步，都能够听到树叶沙沙作响，像是在轻声低语。突然，从树丛后面传来了一阵吵杂的声音。是谁在那里？小千壮着胆子问。哎呀啊！我的魔杖，别跑！只见一个身穿破旧斗篷、戴着尖尖帽子的小女巫，正手忙脚乱地在地上爬来爬去。她追着她那根到处乱窜的魔杖，这魔杖啊，像活了过来一样，蹦蹦跳跳地穿梭在草丛中，时而猛地飞起，又突然急转弯。哎呀，躲过小女巫每一次的扑击呢。小千在一旁好奇地观察她，问：“你是谁呀？”“我是迷糊小女巫玛雅。”女巫手忙脚乱地整理着自己的斗篷，然后尴尬地笑了笑。哈哈，我经常在这片森林里迷路了。难道你也是迷路了吗？是啊，我是小千。我正在找回去积木果的路。小千点点头。但是你看起来好像遇到了麻烦耶。小女巫玛雅咕哝着说：“哎，可不是吗？我手上的魔杖像条泥鳅一样滑不溜丢的。哎呦，我只是想要施个简单的移形换位魔法，可是这魔杖真是不听话，每次跑的都比我还快。”小千好奇地问：“那你要施什么魔法？”“我只是想让这一颗蘑菇变成一个迷你帐篷啦。哎呀，这样我就不用怕迷路啦。等一下，我还可以先在帐篷里面休息一下。”迷糊小女巫玛雅这么说，但是又紧张地看了看四周。不过现在看起来，她好像有点走火了，嘿嘿嘿。玛雅傻笑地说，但是还是下定决心似的，她把魔杖高高的举起，嘴里念念的有词地说：“变大变小，变石变草，变成砰！”一阵彩色烟雾炸开，烟雾散去之后，小千睁大了眼睛。地上的蘑菇不仅没有变成帐篷，反而变成了一只小毛球，还带着2颗闪亮亮的大眼睛，晃着身体朝着他们爬了过来。小千惊呼着说：“天哪，你真的做到了耶！它
它好可爱哟。但是玛雅可不领情，她垂头丧气地嘟囔着：“哎，我又搞砸了，它应该是个帐篷才对呀，怎么现在变成一只毛茸茸的小怪物了啦？”小女巫玛雅，她挥动着魔杖，想要再施一次魔法，但是魔杖只是噗噗噗的一下冒出了好几颗小泡泡。这些泡泡飞过毛球头顶时，啪的一声，全都变成了粉红色的小花瓣。这小毛球啊，开心的咯咯直笑。小女巫玛雅无奈的摊了摊手说：“哎，算了，至少她看起来还挺开心的。”小千在一旁看着说：“哎，你还真是特别耶。”但是小女巫玛雅却沮丧地摇摇头说：“哎，我不但迷糊，还笨手笨脚，每次魔法都会出问题。”别这么说嘛，我觉得你很棒啊，至少你的魔法能够变出这么可爱的小毛球呢。诶，你刚刚是说你要去积木国吗？那你可真是不幸呢，因为这片森林不再像以前那么安全了。玛雅的表情变得严肃了起来。最近这里来了一个可怕的巨人罗查德，他脾气超暴躁的，喜欢捉弄人类和玩具。如果遇到他，后果可不堪设想。小千听了不禁倒吸一口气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啊？哎呀，就是这样啊。我刚刚本来还有正在尝试要用魔法画出一个逃生门，这样我就可以离开这里了。小女巫玛雅拿起魔杖，指着地面，想要再试一次，但魔杖却像失灵了一样，扑哧扑哧的一下只冒出一团小小的火花。他困惑地皱起眉头，又试了几次。地面上依旧是什么也没有。小女巫玛雅懊恼地嘟囔着：“哎呀，又失败了！”眼看她就要急哭了。小千走过去握住了小女巫玛雅的手：“别担心，我们可以一起想办法啊。”小千给了她一个鼓励的微笑。玛雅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但突然间，她的脸上笑容僵住了。四周的温度似乎一下子降了好几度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压抑的气息，高大的树木无风自摇，树叶像是被什么无形的力量撕扯着般发出刺耳的声音。森林深处隐隐约约传来了沉重的脚步声，每一声每一步都让地面微微的震颤。远处传来了重重的脚步声，是罗查德，他来了！玛雅吓得发抖，紧紧地抓住了小千的手。
罗查德是一个恐怖的巨人，他住在这片森林深处，脾气暴躁，喜欢抓住迷路的玩具和小动物，把它们吓得魂飞魄散。玛雅低声地说，而且他最讨厌看到别人在他的森林里使用魔法了。此时小千也感到心跳加速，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我们现在要马上躲起来！小女巫玛雅急忙地拉着小千，飞快地朝着一棵大树后面躲去。然而就在他们躲进去的瞬间，一只巨大的手掌从天而降，抓住了那只刚刚变出来的小毛球。一个高大如山、肌肉纠结的巨人突然矗立在玛雅和小千的面前，他的眼睛如同2个燃烧的火球，怒视着眼前的2个小不点。他的声音低沉而且沙哑。这里又多了2个小家伙。罗查德的声音像是雷鸣般轰响，树叶纷纷飘落，他的身影在树木之间若隐若现。这高达10几公尺的身躯就像一座移动的山峡，他的眼睛闪着红色的光，鼻孔喷出浓浓的烟雾。你们躲在这里，我看得见。罗查德阴森地笑着，伸手把树丛拨开。小千和玛雅惊慌地抬头看着巨人。又来了2个胆敢闯入我领地的家伙，你们想怎么死啊？被碾成碎片，还是被扔进沼泽？请别伤害我们！玛雅吓得全身发抖，连魔杖都差点掉了下来。我们只是不小心闯进了您的地盘。小千也赶紧鼓起勇气，大声地说：“我们不是来打扰你的，我们只是迷路了。”巨人冷笑了一声：“哼，迷路的家伙都得接受我的挑战。如果你们赢了，我就放你们走；要是输了，你们就永远的留在这片森林里，成为我的晚餐点心。”玛雅哆嗦地看着小千，我们没有选择了。小千深吸了一口气，迎着巨人的目光：“好吧，我们接受挑战。你说吧，你要我们做什么？”罗查德咧嘴一笑，露出满口尖利的牙齿。很简单，我有3个谜语，能够答对的话就算赢了，答错一个，你们就自求多福吧。他说着，掏出了一颗巨大的水晶球，里面隐隐约约地浮现出一幅幅奇怪的景象。
准备好了吗？第一个谜语：什么东西给出去越多，拥有的也会越多？罗查德低声地说着，声音如同低沉的雷鸣一样。而小千和玛雅对望了一眼，迷糊小女巫玛雅的眼睛中充满了疑惑，但小千突然灵光一闪，是爱，是爱，对不对？当我们给别人爱的时候，我们心里的爱并不会减少，而是会越来越多。巨人罗查德哼了一声，眼中闪过一丝惊讶。哼，答对了。好，第二道题目，仔细听咯。什么东西有翅膀却不会飞，有脚却从不走路呢？在听故事的小星星们，你们知不知道这个谜题的答案呢？是什么东西有翅膀却不会飞？这个还蛮多答案的，但是又有脚却从不会走路。这个的话也有一点考倒星星妈妈咯。那我们来听听看，小女巫玛雅跟小千会不会猜对呢？这一次，小女巫玛雅猛然地站了起来，兴奋地挥舞着魔杖说：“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是时钟。时钟有2根指针，就像它的翅膀。时钟也有脚啊，就是它的底座嘛。但是它永远都在原地，它不会自己移动啊。我是不是猜对了？”巨人罗查德的眉头皱了起来。哼，不错，竟然又被你答对了。那么最后一道题目是：什么东西越看越模糊，但又越来越真实呢？哎呀，这一题啊，星星妈妈都觉得很难呢。但是小千沉思着，她突然想到每次当她进入梦境时的感觉。是梦境吗？梦境里的东西一开始都很模糊，但是当我们越来越深入，感觉也就越来越真实，是不是？罗查德气得一个跺脚，整片森林都颤抖了起来。可恶！你们竟然3题全都答对了。好吧，我说话算话，你们可以走了。罗查德怒气冲冲地转身，一步一步地消失在黑暗的森林之中。太好了，小千，你太厉害了！迷糊小女巫玛雅高兴地跳了起来。耶，我们安全了！我还以为我们全都会完蛋呢。
小千拍拍他的肩膀，我们必须赶紧离开这里，但我们也要找到解决罗查德问题的办法。小女巫玛雅疑惑地问：“他哪有什么问题呀？”他的问题就是他太凶恶，脾气太暴躁，太会欺负人了。小千回答他说：“我觉得他是在这里待太久了，或许就是因为他感到很孤单，都没有朋友啊。”孤单？玛雅疑惑地看着小千。是啊，或许如果我们能够让他感受到一点爱和关怀，他是不是就有可能不会再对其他人和玩具这么的凶呢？小千一边思考，一边解释给小女巫玛雅听。玛雅眨着眼睛，看起来很迷茫地说：“那你觉得我们该怎么做啊？”此时，小千神秘地笑了笑，开始向玛雅耳语：“靠近一点，我有个主意哦。”亲爱的小星星，今天的故事说完了，也祝福你有个美好的美梦。晚安，小星星。